好，那前面两节课呢，我们讲了十天干，天干呢讲了，十天干的名称，十天干的阴阳五行，那就是它的属性，那金木水火土，又讲了天干相生、天干相克、天干相合啊。我们也不要多啰嗦啊，这一节课呢，我们开始讲十二地支啊。我们有这本学习资料的人呢。可以把这个书呢先翻在这个第五页，第五页，十二地支，那么第五页里面的十二地支详细的介绍呢，就在41，书的41页，41页，42页，43页，44，45，46，一直到呢50多页，今天我们就讲41、42。43、44、45，我们讲这十二地支内容。那么今天晚上是八字命理第五课，八字命理第五课，十二地支，十二地支我们都知道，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那么古人呢用十二地支纪年，纪年呢就是水属下，十二属下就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子就是鼠，丑就是牛，寅就是虎，卯就是兔，辰就是龙，巳就是蛇，午就是马，未就是羊，申就是猴，酉就是鸡，戌就是狗，亥就是猪。我们今年2019年是己亥年，己亥年也就是猪年，猪年，今年生的宝宝呢就是属猪的，它的属相就是属猪的。那么明年又从子开始，属鼠的，然后呢依次往下推，用十二地支纪年，就是属相，十二生肖，古人呢还用这个十二地支呢祭月，祭月呢就是月见，那么见月的话呢，就和这个十二的属相呢它的顺序有区别，那么正月就是见寅，二月见卯，三月见辰，四月见巳，五月见午，六月见未，七月见申，八月见酉，九月见戌，十月见亥，11月见子，12月呢见丑，就指的是农历，以照这个节令去算的，就是一月、二月、三月、四月、五月、六月、七、八、九、十，这是11月、12月，就是十二地支，来呢祭月，我们叫月见。那么每一年的立春，每一年的立春开始呢，那就是见寅，正月。二月卯，三月辰，以此类推，这就是一个是纪年，第二个就是纪月，纪年呢叫属相，纪月叫月见，那么古人呢还用十二地支，来记日，那么用十二地支来记日的时候呢，就是60甲子。
啊，六十甲子。那么六十甲子的排序啊，那就是天干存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然后呢又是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啊。那么地址呢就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以此呢往下排啊，甲子乙丑丙寅丁卯戊辰己巳，对吧？庚午辛未啊，以此类推啊，六十天啊为一个循环啊，说年的话就是六十年啊，那么说日啊就是六十天啊，因此呢忌日啊就是用的甲子啊。那么古人呢还用十二地址啊来计时啊，来计这个时间啊，时辰啊。我们现在说的是一天啊二十四个小时，那么二十四小时呢又分为十二个时辰，十二个时辰，也就是说每一个时辰呢它等于两小时啊，两个小时。那么子时，子时呢就是每一天的二十三点每天的二十三点至一点钟啊，那么这一时间段呢就是子时。那么丑时呢又从一点零一分开始啊，一点过一秒开始啊，就是一点呢到了三点啊。寅时呢就是从三点到五点，七点九点十一十三十五十七十九啊，一直到呢二十三点。过了二十三点呢就是子时啊，比如说这个农历的九月十五，农历九月十五日啊，那么过了晚上的二十三点呢，那么就变成了九月十六，啊，和我们这个呢记的时间呢稍微呢有一些差别啊，我们记的是晚上过了二十四点啊才为十六啊。那么在四柱预测八字命理里面呢，只要过了二十三点啊，那就是按十六的去算啊。这个就是时间。那么古人呢还用这个十二地址呢来定方位啊，十二地址呢来定这个东南西北啊，东北东南西北西南啊，定方位。那么定方位呢我们上次讲过啊，天圆地方啊，那就是寅卯辰东方木，东方木它的方位是东方，它的五行属性啊，这是东方啊，它的五行的属性是木啊。四五位南方火啊，属于南方啊。那么申酉戌呢是西方，申酉戌啊，西方经。亥子丑北方水，北方水，那么这方向呢就是这样定的。那么我们在这个风水里面呢，十二地址呢又加了一个八干四维甲乙丙丁庚辛壬癸啊，再加了一个乾坤艮凶八干四维，变成了二十四三。那么二十四三里面呢又分了一个八个方位啊，东南西北东北东南西北西南啊，它又细分了一下啊，细分了一下。
我们到风水里边啊，你就可以知道，是吧？关于这十二弟子呢，你就了解这一些啊。那么十二弟子呢，还要分一个阴阳啊。那阴阳呢，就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那么分成阴阳呢，第一个就是阳阴啊，那么上面呢就是阳阳支，那下面呢就是阴支。那么这里面说的阴阳和我们风水地里面讲的啊二十四山啊，或者说罗盘上二十四山的阴阳呢，是有本质的区别啊，你不要把这搞混啊。这个呢是我们四柱预测里面啊讲的这个阴阳啊，那就是子寅辰午申戌啊，子寅辰午申戌它是阳支啊，那么丑卯对吧巳未酉亥啊它是阴支啊，阴的地支。这个呢就是说十二弟子的阴阳属性啊，阴阳属性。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啊十天干啊，在十二宫的状态。那么这十二个宫呢就是十二弟子宫，十二弟子宫啊，就我们刚才讲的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十二弟子这宫里面呢是如何起长生啊。那么如何起长生呢，我们要知道一个十二弟子掌啊，十二弟子掌啊，我们画一个十二弟子掌诀。哎呀这手够大的啊，这么大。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因为我们手掌上呢就是从这个地方开始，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啊，这个弟子掌呢它是固定的啊，永远不变啊，固定的。那么我们要了解呢天干啊在这十二宫里面的状态，我们就要知道那判断旺衰的依据啊，也就是十二长生啊。那么十二长生搞台啊，人经常读十二长生啊，我们内地人呢一般就读十二长生啊，你不管是十二长生十二长生啊，它都是一回事啊，就那么一回事啊，愿意长愿意长啊，就那么回事。那么十二长生啊，它的十二状态呢就是长生、沐浴、长生、沐浴、冠带、冠带、灵官、地旺，然后是衰、病、死、木、绝、绝太阳啊。长生、沐浴、冠带、灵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这十二状态。那么古人在书里面介绍啊，说长生就是好比这个婴儿呢刚刚的出生啊，寓意呢这个宇宙万物呢复苏啊，这在复生
复苏发芽，啊，长生，沐浴，啊，它已经呢生长发芽，啊，沐浴阳光。那么也好比呢，小孩子出生的时候以后呢，啊，可以洗掉啊，洗澡啊，洗掉身上的一些脏东西，啊，这是沐浴阶段。灌溉，啊，就说这个小孩呢已经长大，啊，可以直立，啊，可以戴帽，啊，戴帽子。淋灌，小孩呢进一步长大，啊，他长呢可以说是茁壮的成长，啊，处于这种状态。灌溉和淋灌呢，基本差不多，啊，一个是十五六，啊，一个是十七八，啊，那么地旺呢？就是人呢处在最旺盛的时期，鼎盛时期啊，青壮年。然后呢就是衰病死木绝胎阳啊，那衰呢旺到一定的程度啊，就会转旺为衰啊，开始呢衰败啊，病啊已经生病，死亡木啊，入了木库啊，已经埋葬啊，绝啊，就好比呢埋葬的这个人呢已经化为灰烬啊，胎呢进一步的孕育啊，孕育养小孩呢又准备出生啊，就这一过程。那么这一过程呢我们只要知道啊，那么天干呢在这一个前面这五个阶段啊，属于得令啊，属于得令。那么这五个状态呢就属于时令，胎或阳啊，就属于呢平啊，不旺也不衰啊，你说他旺他也不旺啊，你说他衰他也不衰，他就处在这个得令或失令的中间啊，处于这种平的状态啊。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啊，那么长生怎么起啊，十二长生怎么起。我们在胎干里面讲了甲病戊庚壬，是吧？甲、丙、戊、庚、壬啊，我们说呢，它是五阳干啊。那么五阳干呢，在十二宫的状态里面啊，它是顺排啊，顺推的啊，顺转的。那么我们知道甲啊，它的长生呢就在于甲，长生在亥啊，那这里面就是甲啊，甲木它的长生就在亥啊，它是顺转。沐浴就是子，灌溉是丑，淋灌是寅，地旺啊，我们看一下甲长生于亥啊，长生、沐浴、灌溉、淋灌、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也就是说这个甲木啊和长生呢从亥开始顺排啊，那么甲木呢处在亥月，正在子月、丑月、寅月、卯月啊，也就是说它是长生、沐浴、灌溉、淋灌、地旺啊，那么它正在这几个月呢就属于得令啊，甲木呢就属于得令啊。
那么辰月、巳月、午月、未月、申月、酉月、戌月，对吧？还有这个亥月、戌月啊。那么这几个月呢，就属于不得令啊。那么酉月和戌月呢，就属于平啊，就属于平甲木。那么丙火和戊土啊，我们刚才在开播之前呢，有人讲这个火土同宫啊，火土同宫指的是火土呢在十二地支里面呢同忌的一个宫啊，讲的是十二长生啊，同忌的一个宫。因为寅里面常有那寅，地支十二地支里面的寅啊，它常有甲木或丙火戊土，其中的甲木是本气啊，那么丙戊呢就是它的长生啊，那么因此丙戊呢它的长生就在寅啊，那就是说丙戊丙火戊呢从寅起长生啊，也是顺陪啊，长生卯是沐浴，辰是冠带，巳是灵官，午是地旺，然后就是衰病死木绝胎阳啊，这是丙戊，它的长生呢就在寅啊。那么庚啊，那么庚呢，它的长生就在巳啊这个地方啊，这里是庚，庚的长生啊，这个是甲，甲的长生啊，庚呢长生就在巳啊，长生。沐浴冠带灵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那十二种状态啊。那么人的长生呢就在申啊，你看我们说这个申里面呢，申宫庚金是吧，它的本气是庚金啊，然后呢就是人火人水啊或戊土啊，它的长生。那么丙戊啊就在申啊，申长生沐浴冠带灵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人啊它的长生呢就在申啊，这是五阳改啊，五阳开甲病戊庚人啊，长生其法。那我们再看一下五阴开啊，五阴开呢是乙丁己辛，乙丁己辛癸啊，那么它是阴开啊，阴开呢就是逆推啊，这个呢是顺推啊，那么应该呢就是逆推。十二地支长啊，那么乙木啊，它的长生呢就在午，你要知道它是逆推啊，逆呢就是逆着转的啊，那就是长生沐浴冠带灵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
那么丁或己，丁己，它的长生呢，就在酉啊，也是逆转，长生沐浴冠带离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乙丁己啊，那么星啊，星的长生呢就在子啊，长生沐浴冠带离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那么最后一个呢就是鬼啊，那么鬼的长生呢就在卯啊，它也是逆转啊，长生啊在卯，长生沐浴冠带离官地旺衰病死木绝胎阳啊。那我们知道乙木它的长生呢就在午，对吧？那么丁己呢它的长生呢就在酉啊，它的长生呢在酉，星啊它的长生呢从子，鬼呢长生就在卯啊，而且是逆推啊，逆着转的啊。那么长生的十二状态一样啊，也是长生沐浴冠带连官地旺，那么这五个状态呢属于当令啊，属于当令。我们判断命局的第一步啊，就是看日干生在什么月，那、啊、是否当令，那、啊、是得令还是失令啊。那我们说甲日干，那、啊、那么甲日干啊，甲日干呢啊生在寅月，对吧？生在寅月，那他是不是当令的？我们知道甲日干呢长生在亥，长生沐浴冠带临官啊，那么他生在呢寅月呢啊，属于临官，临官呢就属于当令啊。那么如果生在卯月呢，就属于地旺啊，那当然是更旺啊，当令啊。那么生在辰月以后呢，就是不当令啊，就时令啊。我们再看，如果是星日干啊，那么星日干生在辰月，对吧？星日干生在辰月啊，你看一下有没有当令？乙丁己星啊，星呢长生在子，长生沐浴冠带离官地旺，对吧？衰病死木啊，属于木户。木呢就是不当令，失令啊，不得令啊，它是一种失令，失令状态。这个呢就是命理里面的判断日干在这个生月是否当令，也是每一个八字命理分析的第一步啊，第一步。那么这个第一步呢仅仅能说明啊，这个日干呢在他所生的月份啊是否得令与不得令啊，得令也并不代表就旺，不得令啊也并不代表呢就衰啊。你比如说我们有一个甲日干啊，那么他生在这个未月啊，未月，长生沐浴冠带临官地旺衰病死木啊，那么它属于木地，对吧？属于木地啊，那么它是一个时令啊，时令。那么如果地支里面啊，这个是月，对吧？前面是年啊，如果有寅。嗯，对吧？那么如果这里有卯，啊，甲辰啊，如果这是甲辰，卯，啊，时干有卯，那么地支里面呢有寅，啊，寅卯辰，啊，寅卯辰三会东方木局，啊，那么它虽然失令，虽然处在木地，
啊，它日干呢依旧呢是非常的旺啊，非常的旺啊，或者地支里面有亥卯半合木局啊，或者有子卯相刑木旺啊，那么它虽然不得令，依旧是日干旺啊，因此呢判断日干的旺衰，判断日干的旺衰那、得令不得令那、只是第一步啊，可以说它占到30%啊。那么地子还有没有通庚啊？有没有比劫帮生啊？有没有应啊来生啊？也要占到70%、啊。其中最主要的就是地子里面有没有通庚，有没有庚气，对吧？那么甲木甲日干啊，它长生呢就在亥。那虽然它处于长生的位置，那么如果命局里面有庚申，对吧？啊，或者有辛酉，那么官杀呢就会旺啊，那么官杀旺，而且呢有强庚啊，那你就得令。虽然生在亥月是得令的啊，那么它依旧呢是弱啊，弱之又弱啊，因为它仅仅这里面有一个亥藏人甲啊，有一个甲木，甲木呢是它的中气啊，长生啊，那么亥里面的本气啊，那就是亥藏壬水啊，它的五行呢本身就是水啊，它是本气啊，那么中气呢就是甲木，那么本气中气余气怎么分啊？那么如果一个地子我们把它看成一辈分啊，本气啊就是60，中气就30啊，余气呢就10分，你只要也不一定说的啊，那就是60啊，那50或55啊也有可能，那就是说你要知道本气它都占了啊，本气啊它就占了多一半，对吧？那么然后呢就是中气它又占了这么一点啊，那么剩下的呢就是余气，嗯，你要知道它这个大小它的比例啊，那并不对，这个说呢就是分成60加上一个30再加上10啊，你这样判断啊并不确定不固定啊，你看如果是亥里面，对吧？那么亥水里面呢它藏了一个壬或甲，对吧？那么它只有两个，对不对？那么60加30啊，那还有10分哪里去？因此呢，本气里面占了70，中气依旧是30啊。或者你说啊，它的这个本气60啊，加上中气40也可以啊，也可以。但是你要知道，它的本气就是要比这个中气要大。啊，力量要强，这个观点不能改变。那本气就是本气，啊，它占的就是多，啊，它再怎么，啊，哪怕这个本气，啊，它占了51%，啊，哪怕你这个中气占了49%，啊，它和它的道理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中气它就是要比本气要小，要弱。啊，这个你要搞清楚，你绝对不可以说是啊，中气51%，本气49%，啊，这个是这种想法是错误的，啊，这种想法错误的。
那我们看了十二宫的状态啊，我们通过呢五个阳啊或五阴啊，五阳干或五阴干呢，我们比较呢能得出一个结论啊。那么阳干的长生，就是阴干的死地。啊，这就是我们常说的阳生阴死，阴生阳死。啊，我们看一下甲木长生啊，我们呢举个例子，甲木的长生在亥，对吧？那么阴干的就是死地，那么阴干是什么呢？甲木是阳干，那阴干呢就是乙木，对不对？阳阴，啊，那么乙木呢长生呢就在巳。啊，就在五啊，乙啊，就在五，是吧？那么长生、沐浴、冠带、临官、地旺、衰、病、死啊，那么他的死呢，就在亥，啊，那么甲木的长生在亥，他的死地呢，就是长生、沐浴、冠带、临官、地旺、衰。病死啊，那么他的死呢就在五所以说啊，阳干甲木的长生啊在亥，它就是乙木的死地，是吧？那么阴干乙木它的长生啊就是阳干甲木的死地，对吧？啊，因此呢，就是说阳生阴死啊，或者是阴生阳死啊，就是指这个意思啊。十二状态，阳生阴死，阴生阳死。好，我们接下来呢，我们看啊，十二地支。那么十二地支呢，它的名称啊和它的阴阳属性，我们已经介绍完了。那、啊、十二地支、十二宫的状态啊，我们也交代清楚了。啊，那么下面啊，我们就看十二地支的。合局啊，十二地支两两一合啊，两两一合啊，那就是六合啊，在命理上啊叫六合局啊，六合局。那么六合局呢，就是十二地支分成两组，两两一合，对吧？天干十个天干五合，十二地支呢就是六合。十二地支六合里面有寅亥，寅亥合化木，卯戌合化火，辰酉合化金，四生合化水，五味寅卯辰巳午，啊，五味合火，五味合土。
还有一个就是子丑，子丑合化水，子丑合化土。那么这样看来呢，十二弟子六合啊，那么十二弟子呢六合局啊，实际上呢还有八合，是吧？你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十二弟子的六合局啊，实际上呢还有八合啊。那么这里面为什么要出来一个五味合化火，五味合化土，子丑合化水，子丑合化土啊？那我们正常来说呢，就是五味合土，对吧？子丑合水，五合味，嗯，这里面有一个四五。四五味，四五味里面呢少了一个四，四五味三会南方火局啊，少了一个四啊，相当于半合局一样啊，五味合化火。那么子丑合化水，子丑合化土，那么子啊就是有一个亥子丑啊，它这里面呢亥子丑三会北方水局里面少了一个亥，相当于会局里面少了一个啊，有个子丑合化水啊，是这样来的。那么在实践应用中，那么是不是可行啊？你觉得能不能这样子用啊？你自己呢也可以去啊试验一下，总结一下经验啊，试一试看一看啊，我们总结出来啊它的应验呢还是相当的高，因此呢多加了两个啊。你如果说古书上没有这样的说法也无所谓啊，争来争去没有意思啊。那么你可以在命局里面碰到这样的合局啊，你可以试一试看一看，应验一下，看他的应验度高不高，总结一下经验。那么弟子的合局啊，六合局是不是见了，见了两个字见了就合呢？比如说寅亥合化木，那是不是见了寅化亥就要合化为木呢？绝对不是啊，如果那样的话，那就是大错特错啊，大错特错。我们说弟子寅亥合化木，天干呢必须是本字啊，必须是本字啊，必须是本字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本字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这里面呢有一两个字要记住，一个是本字啊，那么第二呢要透出那么寅亥合化木，什么是本字？那么就是寅这个弟子，或者是亥啊这个弟子啊，这是本字，必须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啊，合化的寅亥合化木啊，那木呢就是甲木或者是乙木，对吧？啊，那么带到这里面呢，那就是甲寅与亥，对吧？这样呢就构成了寅亥合化木。那么或者是乙亥，乙亥和寅
也构成了一个银海荷花木。那么这是第一条件，必须是本质透出荷花的同一五行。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两盖必须是紧贴的啊，紧贴的就是靠着挨在一起的，必须是紧贴的啊，就是年和月，月和日，日和时啊，这可以啊，这个也一样。那么地支呢，相合，没有月令要求，因为地支呢，它的合局本身就旺于月令啊，毕竟月令旺，因此呢，月令是不是荷花的同一五行没有关系，是也可以，不是也可以。那因为寅亥合花木这两个合局本身呢，就要比寅木卯木那比它要旺，成倍的旺啊，一倍，增加了一倍啊，因此地支的合局呢没有必要说这个月令呢必须是荷花的同一五行。你只要掌握了这两个，第一个两个地支相合必须是紧贴的，第二两个地支相合必须是本质啊，透出荷花的同一五行，对吧？那么我们看一下什么是本质呢，寅亥荷花木就是寅或者是亥啊，这两个呢就是本质啊。我们再看个例子，寅亥荷花木，对吧？那么如果这是甲子，对吧？乙亥、戊寅，我们看一看，它这两个地址呢是紧贴的，对吧？这是年、月、日啊，它们两个是紧贴的，那这一条件的构成啊。那么必须是本质透出荷花的同一五行，你看一下，亥啊，这个地址呢。做的是木，对吧？那么寅这个地址呢，它的天干是戊土啊，那么它这个天干有寅亥合化木啊，它天干呢有乙木啊，有乙木合化成功啊。那么如果换成了一个丁亥，对吧？你看它照样是寅亥合化木啊，也是紧贴的啊，但是亥它的天干呢透的是丙火，寅它的天干透的是戊土。那么虽然在年干啊，这里透了甲木啊，寅亥合化木，年干透了甲木，那么这样呢合化也不成功啊。要记住，必须是本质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啊。什么是本质？就是合化的这两个地址啊，合化的两个地址合化的两个地址啊，就是本质。寅亥合化木，对吧？卯戌合化火，那必须是这两个本质透出来丙火、丁火啊。这是第一个寅亥合化木啊，十二地支的寅亥合化木啊。寅亥合化木呢，它必须是甲寅，甲寅见了亥啊，它不管是什么亥，对吧？甲寅见了亥，我们看一下啊，我们把它列一下。把这地址呢要搞得清清楚楚啊，寅亥合花木，甲寅啊，这边是亥啊，那么亥呢就是乙亥、丁亥、辛亥、己亥、癸亥啊。
那么贾莹他见了这个乙亥、丙亥、辛亥、己亥、癸亥啊，那么所有的只要他见了，全部都构成寅亥合化木。寅亥合化木以后呢，天干的甲木啊，它的力量呢就成倍的增加啊，它的这个发生了量变啊，量变呢就是量啊，它的量成倍的增加啊。那么寅亥合化木，这个亥是水，对吧？它的本气是水。那么如果亥它的天干啊有壬水、癸水啊，天干有壬水、癸水，那么这个亥水就是这个壬水或者是这个癸水的本气强根，本气强根，对吧？它主要的里面的60%-70%的气啊都是水啊。那么通过寅亥合化木以后，那么天干的壬水、癸水啊，它就没有强根啊，它的这个亥水的强根呢比合化为木啊，它的亥水呢发生了质的变化啊，它不再作为天干壬水癸水的强根，而变为呢木的五行啊。木呢，天干的这个甲木呢，它的力量呢就是成倍的增加啊。只要是甲寅啊碰见了这乙亥，对吧？丙亥、辛亥、己亥，对吧？癸亥啊，寅亥合化木就是成功的啊，因为它的本质寅透着天干啊，天干呢透着甲木，当然必须是紧贴的啊，命局里面的年与月，对吧？或者是月与年与月，月与日，日与时啊，年与月，月与日，日与时都构成。那我们再看，那么如果是乙亥，乙亥他碰到了甲寅、戊寅、丙寅、庚寅、壬寅啊，甲丙戊庚壬寅，那么他这个呢寅亥合化木也是成功的啊。那碰到了甲寅就更不要说啊，那碰到了戊寅、丙寅、庚寅、壬寅啊，寅亥合化木成功，天干呢透着乙木，寅亥合化木成功啊，那么亥水呢也发生了质的变化，变为呢木的五行，天干乙木力量呢加大，发生了量变啊，量的变化啊，这个呢是寅亥合化木啊，它就这几种相合啊，其他的呢没有啊，其他的没有啊，最多的也就这么几个。我们再看卯戌合化火啊，第一个是卯戌这两个地支必须是相连的，第二相合的两个地支必须有一干的，有一个地支的啊，天干呢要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卯戌合化火啊，那就是丁卯，是吧？丁卯啊，那么丁卯碰见了甲戌、丙戌、戊
据，根据，人序，对吧？这是颇多，这是弟子的序啊。卯戌合化火就成功。那么卯戌合化火以后啊，这个卯呢，它发生了一个质的变化，丁火的力量加大。那么如果天干上有甲木或者是乙木，那么这个卯木作为天干甲木和乙木的本气相生啊，现在呢卯戌合化火，那由此呢合化火以后，天干的甲乙木啊就变得虚浮无根啊，它的这个本气强根呢已经发生了质的变化，变化为火的五行啊，火的五行啊。那么这就是卯戌合化火啊。那么或者是这个丙戌，对吧？丙戌，嗯，和这个卯、乙卯、丁卯、己卯、辛卯、癸卯，啊、嗯，卯戌只要碰见了这些卯，那、嗯、卯戌合化火，啊、合化火就成功。啊，那么这个戌在这个时候呢，就是火土同工啊，卯木也发生了质变啊，变为火的五行，质变啊，变为呢天干的丙火啊，为这个天干的丙火呢增加了力量啊。今天晚上呢，啊，我们就讲到这里啊，余下的呢，我们下节课再讲啊，谁有什么问题啊？啊，谁有什么问题？那、啊、我们可以互相联系。好，今天就是这样，再见，下一节课啊，我们继续。好，我们昨天晚上呢讲到弟子的六合局啊，弟子呢六合局，那么在六合局呢，我们讲了一个是寅亥合化木，对吧？寅亥合木。那么第二呢，我们讲了一个卯戌合化火，卯戌。卯戌合火也都不好写、嗯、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看剩下的啊，辰酉合金。辰酉合金，那么我们在上节课里面呢，我们讲弟子六合局的条件的时候呢，我们把书打到41页42页啊、嗯，43、44页啊，我们有这本学习资料的呢，把书打到第44页，12弟子六合局的具体条件啊。那么第一个呢，就是说，弟子六合局呢，它没有这个节令的要求啊，没有这个节令的要求。所谓的节令要求呢，就是月令，也就是说，弟子的合局呢，并不要求啊月令为合化的同一五行。注意啊，是不要求。那么天干呢，是一定要求月令为合化的同一五行啊，这是第一个啊。因为天干和地支呢，它合化呢有区别啊，它条件呢不一样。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地支的合局呢没有增合啊，地支呢没有增合。
啊，没有增合。那我们讲一下什么叫没有增合啊？那么假如说我们说天干甲己合化土，对吧？这里有个甲啊，那么甲戌遇己土啊，或者这里再有个甲啊，甲戌，那就是甲己合化土，甲己合化土。那么这种情况呢，叫增合啊，就是两干呢增的合这一个天干啊，叫增合。那么关于天干的增合，我们后面还会详细的介绍。那么地支里面呢，没有增合啊，地支的合局呢，它没有增合啊。比如说寅亥合化木啊，那就是甲寅啊，甲寅啊，和这个丁亥，那丁亥，那么就构成了一个寅亥合化木啊。只要它两个是紧贴的啊，紧贴的，它没有月令的要求啊。月令是不是木无所谓啊，它是木也可以，月令呢不是木也可以啊。那意思说这里再出来一个甲寅，对吧？那么地支里面的寅亥合化木啊，那么只有呢这个也成功，这个也成功啊，或者这里是戊寅，戊寅。那么寅亥合化木，这两个寅亥合化木以后呢，这一个的寅也为呢寅亥合化木呢增加了力量，那为它呢加力，加大它的力量啊。那么如果说这个寅啊，如果说这个寅，你说戊辰、庚寅，那么如果说这个寅啊在石柱啊石支，那么石支里面的这个寅呢，它也为这个寅亥合化木呢加力啊，也为呢寅亥合化木呢加力。因为地支的通根不分远近，那地支它的通根，地支通根不分远近，那什么是不分远近呢？那么就它在年月日时啊，任何一个地方只要构成了两个地支合化的条件，那其他相同的地支呢全部都作为加力啊，全部都作为加力用，那因此就是地支的通根不分远近，也为它呢加力啊。这个就是说地支的合局呢没有增合啊，只要有一个呢相合的，其他的啊都为它加力啊，加大了它的力量啊，这不行啊，加力。这是第二个，那地支的合局呢没有增合啊，没有增合啊，是增合不是正合啊，是这个增啊，不是这个增，明白了吗啊。那么第三个条件就是命局与这个大运或者是流年的任何一个地址啊都以井天路啊，也就是说大运里面的地址啊，比如说这里是一个甲寅年柱，年月日时啊，那么如果说它的大运，对吧？那么走的是辛亥大运啊，辛亥大运，那么依旧呢可以寅亥合化木啊，寅亥合化木，就是不管是大运啊，或者是流年啊，流年，比如说今年2019年是己亥，己亥，对吧？那么如果年柱里面有一个乙卯啊，是乙卯年出生的，那也是一个亥卯半合木局啊，流年呢或命局啊，或者大运呢都以井天
啊，就是靠在挨在一起的啊，以紧贴去弄啊，这是第三个条件。那么第四个条件就是说，弟子的六合局啊，它的力量呢要小于半三合局啊，六合局的力量，拿一块布子来嘛，盖布子，不是的，是他写的，弟子的六合局的力量。六合局的力量就是小于半三合局，六合局的力量呢小于半三合局，因此呢六合局遇到了半三合局的时候呢需要让位，也就是说六合局呢它就不成立啊，半三合局呢就成立啊，因为半三合局的力量大于六合局的力量，那么半三合局的力量呢它又小于啊这个三合局，三合局的力量啊又小于三会局啊，那就是说如果三合局三合局或三会局啊如果同时出现啊，那就是以三会局为主啊，三合局呢就要让位啊，给他让位的啊，要让位。那么如果三合局或半三合局同时出现，那么就半三合局啊要给三合局让位。那么一般的情况下半三合局或三合局呢可以同时存在啊，也就是说半三合局为这个三合局加力，啊，比如说亥卯未三合木局，那么亥卯未三合木局啊是三合局，那么亥卯半合木局，卯未半合木局啊都要为它加的力，啊，这个是它们力量大小的对比。好，我们下来呢我们再把这几个条件搞清楚以后呢，我们看一下弟子呢六合局的成优合经啊。我们讲过啊，说两个弟子相合呢一定啊要这两个相合的弟子那么有一个天干啊必须呢透出合化的同一五行啊，这个是一定要搞清楚。四十页四十二，对，我们把书打到第四十三页啊，四十三页，我们看一下弟子六合局啊及其合化的条件啊。那么成优合经啊，成优合经，成和优呢，这两个弟子必须有一个弟子呢，他呢干透合化的同一五行啊。那么弟子的。是成和优，成优合经啊，合化经啊，那就是要透出庚经啊，天干要透出庚经或者是辛经，那么透庚经的啊就是庚辰，透庚经的那就是庚辰啊，庚辰呢与这个优成优合化经啊，因为它这成的这个弟子呢他的天干透呢合化的同一五行啊，那么这个酉啊它可以是乙酉，也可以是辛酉啊，丁酉丁酉丁酉，还有一个己酉，癸酉乙丁己辛癸啊，这个酉啊，如果他是辛酉也可以合化，虽然他们两个天干呢同时透了合化的同一五行啊，依旧合化成功，但是必须要保证啊有一个透啊，如果两个都透干也可以啊，这就是庚辰和酉
这个油呢可以是乙油、丁油、辛油啊，己油也可以是癸油啊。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这个辛油啊，辛油和这个辰也是构成了一个辰酉合化经啊，它也是该透呢合化的同一五行啊。那么这个辰啊，这个辰呢，它可以是甲辰啊，甲辰、丙辰、戊辰，也可以是庚辰，也可以是壬辰啊，甲丙戊庚壬辰啊，甲辰、丙辰、戊辰、庚辰、壬辰啊，全部呢都构成了合化的条件啊，合化成功。那么如果你是庚辰年生的啊，属龙的庚辰年生的，那么你遇到呢鸡年啊，只要是鸡年啊，那么都可以合化。那么如果你是辛酉年啊，辛酉年啊，比如说八一年是吧出生的，你只要遇到了辰，也就是龙年，那、只要是龙年，不管是甲还是丙戊庚壬啊，遇到的这个辰都可以合化成功啊，都可以合化成功。这个是辰酉合化经。辰酉合化经，寅亥合化木啊，天干必须透甲乙木，卯戌合化火，天干必须透丙丁火。那么辰酉合化金，天干必须透庚辛金啊。那么四生合化水，四生合化水，那么天干啊，它必须透壬水啊，或者是癸水啊，壬癸水。那么天干透壬癸水的有哪一些呢？啊，我们看一下，对吧？啊，这是四生合化水，还是四有啊？四生，四生，啊，四生合化水，对吧？那就是癸巳，啊，癸巳。配件的生啊，四生合化水啊，癸巳配件的生啊，四生合化水。那么这个生啊，它可以是啊甲生，也可以是丙生年啊，戊生、庚生，还是壬生啊。那碰到了这些呢，猴年啊，只要是猴年啊，都可以合化成功。四生合化水啊，天干水的力量呢就加大啊。我们昨天也讲过，那么这种命局呢，如果天干透呢庚金辛金，对吧？庚金或者是辛金啊，透了一个庚金辛金啊。那么这个申金啊，还有这里的申金呢，它本应该作为这个庚金啊，或者是辛金啊，作为它的本气强根啊。那么由于有地支六合局四生合化水，那么天干的庚金辛金啊，它就会变得虚浮无根啊。那么因为它这个生呢，发生了一个质的变化啊。变为呢水的五行啊，变为呢这个癸水啊，因此呢庚金或辛金啊，它就变得虚浮无根啊。四生合化水啊，一个就是癸巳碰到了申啊，申年啊，一般都是以年为单位，那、你不要申年、申月、申日、申时啊，搞得太复杂啊。或者是碰到了这个大运流年啊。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壬申，对吧？壬申啊，甲丙戊庚壬九二年壬申，对吧？那么壬申啊碰见了巳啊，碰见了巳，也就是十二啊，碰见了十二年
那就是四时合化水啊，因为天干呢透了人水啊，因此呢四生合化水成功啊。那么这个四啊，可以是乙巳年啊，丁巳年啊，或者是辛巳，癸巳啊，或者是己巳，只要是巳啊，就是说只要是十二年，十二的大运啊，十二的这个流年啊，都可以合化成功。那四生合化水，那么天干壬水它的力量呢就加大啊。如果是癸水的话啊，那就是癸巳，对吧？那么如果是壬水的话，那就有壬申啊，必须是癸巳啊，或者是壬申要出现啊。那么如果这样的啊，天干呢通着丙火、丁火，那么巳火就作为天干丙火或者是丁火的强根啊。那么现在因为巳申合化水啊，天干的丙丁火它的力量呢啊就几乎变得没有啊。巳申合化水啊，那么这个火呢它发生了质变啊，变为了这个壬水的五行啊，壬水呢成倍的加力。巳申合化水我们再看五味合化火，五味合化火，那天干呢必须透丙火啊，或者是丁火啊，丙丁火。那么天干透丙丁火呢，主要的，所以说它进入迷信活动，对啥？进入迷信活动，咱就这样吗？这关不关？内容，进入迷信活动，注意。把那关上，我们再看这个五味合化火啊。那么五味合化火，天干呢一定要有丙火、丁火啊，那么就是丙午，是吧？丙午碰到了胃，五味合化火啊，因为有丙火的出现啊，引化啊。那么这个胃可以是乙胃、丁胃、辛胃、己胃、癸胃，那么只要是阳年，那乙丁己辛癸，都可以呢，构成了五味合化火，五味合化火是成功的，阳年。那么再一个就是丁胃，对吧？丁胃碰到了午啊，五味合化火啊，丁火的出现引化啊，五味合化火。那么这个午啊，它就这个午呢，它可以是甲午、丙午、戊午、庚午、或者是壬午啊，它可以是甲午年、丙午年、戊午年、庚午年、壬午年啊，和这个呢丁未啊，就构成了五味合化火啊，五味合化火。那么如果我们天干里面有透戊土、己土的时候呢，那么这个戊土啊，这个未土呢就不能作为啊，天干戊己土的强根，而是合化为火，啊，合化为火。那么十二地支的六合局啊，我们再看下一个。子丑啊，子
子丑合化水啊，子丑合化土啊，子丑合化土啊，那就是天干呢要透戊土或者是己土啊，天干呢要透出来戊土啊或者是己土啊，那戊土呢那就是戊子合到了丑啊，子丑合化土啊，子丑合化为土，那么这个丑呢可以是乙丑、丁丑、己丑、辛丑、癸丑啊，它可以是，也就是说碰到那牛的年啊，属牛的年合化就成功啊。如果这个是戊子大运，或者命局里面有戊子啊，年柱、月柱、日柱、时柱啊，有戊子，那么在这个大运啊，碰见了乙丑、丁丑、己丑、辛丑、癸丑啊，或者是流年碰到了乙丁己辛癸啊，后面带丑的啊，都可以合化成归成功啊。子丑合化为土啊，合化为戊土。那么如果天干啊，如果有壬癸水啊，壬水啊，或者是癸水，那么这个子啊，它就不作为壬水啊，或者是癸水的强征啊，它已经发生了质的变化啊，它的五行呢转化为戊土的五行啊，戊土呢力量呢就成倍的增加，是吧？这是戊子啊。那么再看丑，那就是己丑。啊，己丑啊，己丑呢与子啊构成了一个子丑合化土，子丑合化土啊，那么就是这个子呢，可以是甲子、丙子、戊子、庚子、壬子啊，可以是甲子、丙子、戊子、庚子、壬子。啊，甲丙戊庚壬的子啊，也就是说遇到那鼠年啊，就可以合化成功，子丑合化土啊，天干呢土就增加啊，子呢就不作为天干壬水啊或者是癸水的本气强根啊，不作为它的强根。我们在这里呢还要注意一下啊，有一个子丑合化土啊，这是一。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子丑合化水啊，子丑合化水。那么子丑合化水，它的原因呢，就是因为啊，北方水局啊，亥子丑三会北方水局。那么亥子丑呢，三会北方水局啊，它烧了一个亥，那、啊、因此子丑。合化水啊，在现实中呢它也是有应验的啊，它的应验率呢也是比较高。那么子丑合化水或其他六合局的条件是一样的啊，那么子丑合化水的话，天干就要透壬水癸水，对吧？子丑合化水啊，天干就要透壬水啊或者是癸水，那、啊、必须在子或者是丑啊，本字呢透干啊，那子的话就是壬子啊，壬子碰到了丑，子丑合化土啊，子丑合化水啊，那么子丑合化水，那这个丑呢也可以是乙丑、丁丑、己丑、辛丑、癸丑啊，子丑合化水。那么当子丑合化水成功的时候呢，那么这个丑啊，如果天干呢有戊己土啊，戊土或者己土的话，那么这个丑是天干戊己土的强根，由于它的子丑合化水成功啊，那么这个丑呢也发生了质的变化啊，它的五行呢变为了水啊，因此呢天干的戊己土呢可以说是虚浮无根啊。
那么如果是丑的话啊，那就是癸丑啊，丑那就是癸丑。癸丑碰到了子，子丑合化水啊，那么这个子啊，这个子它可以是甲子、丙子、戊子、庚子、壬子啊，子鼠年不外乎就这几个啊，其他没有啊，就这么几个啊，那就是子丑合化水成功啊。子丑合化水啊，那么这个丑呢，它依旧呢发生了质的变化啊，转变为水的力量啊，癸水的力量啊，那么这个丑呢也不作为天干戊己土的啊这个强庚啊，这个就是子丑合化水，子丑合化土啊，都有这么几种情况啊。那么子丑合化土啊，天干呢透戊己土，那么子丑合化水，天干透壬癸水啊。但是我们要注意，那么有可能天干既透戊己土也透壬癸水，是吧？怎么办？你比如说戊子，是吧？戊子和这个癸丑啊，那是我们说是子丑合化土还是子丑合化水呢？啊，我们知道在四柱里面呢，土啊是克水的，对吧？土克水啊，因此呢，这种情况下呢，就是子丑合化土成功啊，那么不能合化为水啊，合化为土啊，因为土是克水的啊，就这么几种情况啊。那么还有一个就是五味合化火啊，那么五味既能合化火啊，五味合化土啊，因为我们说火土同工啊，火土同工啊，既能五味合化火也能合化土。那么五味合化火呢，我们刚才讲过，我们现在看五味合化土啊。那么五味合化土，天干呢要透戊土啊，或者是己土啊，那么就是戊午，戊午碰见的未啊，五味合化土啊，五味合化土。那么这个未呢，可以是乙未、丁未、己未、辛未、癸未啊，只要遇到了阳啊，阳年，不管是大运流年遇到了阳啊，那么属阳的呢，它就是这么几种情况啊，一个是乙啊，乙未年、丁未年、辛未年、己未年、癸未年啊，那么流年和大运是一样的啊，推翻是一样的，这就是五味合化土。那么如果是胃的话啊，那就是己胃，己胃碰到了五啊，五味合化土啊，五味合化土，这个五啊可以是甲午、丙午、戊午、庚午啊，或者是壬午啊。那么属马的啊，就是这几年啊，它循环的啊，这是五味合化土。那么一个是合化火、合化土。那么如果五味既透干了，既有火啊，又有土啊，火土同透怎么办啊？因为火是生土的啊，因此呢，如果是天干火土同透啊，既透了火啊，又透了这个土啊，比如说这个丙午是吧？
所以这个胃啊是脾胃，是吧？那么是五味合化火，那合化为火呢，还是五味合化为土呢？啊，我们知道五行里面火是生土的啊，火是生土的，因此五味合化土啊成功。那么合化火呢，就做出让位啊，要为它呢去让步啊，让步。那么这个弟子的六合局呢，我们就讲到这里。那因为我们在去年的课程呢，我们对弟子六合局呢也做了一些详细的介绍啊。如果有看不懂的，我们把那以前的视频呢可以打开啊，详细的看一看啊，多看一看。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弟子的三合局。啊，弟子的三合局啊，即半合局啊，弟子的三合局即半合局。那么弟子的三合局或半合局啊，那么尤其是三合局，我们在风水上啊也用的很多啊。我们说的这风水的四大局啊，是吧？那么三合局呢？就是生子成三合水局，生子成三合水局，那寅午戌三合火局，啊，巳酉丑三合金局。酉丑三合金局，那么亥卯未三合木局，我们风水里面也有这么四大局啊，金木水火啊，风水的四大局啊，我们到风水的时候呢，也是用的这个知识啊，以及呢，双三五行啊。都会用到啊。那我们现在说的是这个八字命理里面的三合局啊，非常的简单啊。那么只要命局啊，只要命局命局或者是大运，那也或者是流年，啊，只要是命局，啊，或者是大运，也或者是流年，有三合局的，有三合局，有三合局合化的，合化的同一五行。同一五行透干啊，就可以合化成功，简单吧啊。不管是在四柱啊，命局呢就指的四柱啊，年月日时啊，也就是说年干、月干、日干、时干啊，那么大运的运干、流年的天干啊，只要透支了三合局合化的同一五行就可以啊。比如说生子成三合水局啊，那么在命局里面的年干、月干、日干、时干，或者是在这个大运的运干啊，那么或者是在流年的年干啊，流年的年干，只要在这六个地方任何一个地方啊，透出了人水、癸水，那么生子成三合水局啊，就会成功。不需要在本子啊，不需要在本子透干啊。你比如说，我们看一下，
比如说假设啊，假设物质啊，人成啊，或者是底四，那就是弟子里面的生子成啊，生子成三合水局啊，透干啊，天干呢有人水，那么或者是天干这里没有人水啊，天干呢是一个艮辰，那么到大运的时候呢，走的是壬子大运啊，那么壬子大运引发了生子成三合水局的成功啊，那么如果壬子大运不是壬子啊，是这个戊子大运，它不成功啊，那么碰到了这个鬼的流年啊，不管是鬼亥、鬼巳啊、鬼什么啊，只要天干呢有这个壬水或者这癸水透干啊，它依旧呢生子成三合水局啊，就成功啊，称之为岁运引发啊，叫做岁运啊，岁运引发三合局成功啊。那么寅午戌也是一样的啊，我们看寅午戌，那么寅午戌三合火局啊，我们不管在年干、月干、日干、时干啊，或者大运的运干、流年的干支，只要透呢，天干透呢，丙火或者是丁火啊，那么寅午戌三合火局啊，它就成功。啊，随便在什么地方透啊都可以成功，也不需要本子透干啊，没有必要本子透干。巳酉丑三合金局啊，也一样，只要年干、月干、日干、时干，或者大运的运干、流年的天干，只要透了庚金或者是辛金啊，庚金、辛金，只要透干啊，那么巳酉丑三合金局就成功。当然，那么合局要成功，那么必须是四柱里面的年月日时啊，和这个大运流年啊，这个六个弟子里面呢，要有寅午戌这三个字在啊，才能合化为火局啊，有生子成这三个字啊，不需要紧贴。在任何一个地方都可以啊，那么巳酉丑也是一样的，那、啊、只要这个年干、月干、日干、时干、大运的运干，或者是流年干啊，流年的天干啊，天干透呢，庚辛金就成功。那么在这个六柱里面的这个弟子啊，必须要有巳酉丑这三个字在啊，巳酉丑这三个字要在。啊，比如说大运里面有一个巳啊，一个酉啊，比如说命局啊，命局里面呢有一个巳啊，有个丑啊，那么在流年里面呢有一个酉啊，就构成了一个巳酉丑这三个字在啊，然后呢任何天干透出来庚金，巳酉丑三合金局就成功啊，或者是任何地方透出来辛金啊，巳酉丑三合金局也成功。那我们看一下三合局的力量呢，威力比较大啊，力量呢比较大。为什么它比较大？你看巳酉丑三合金局，那么本来这个弟子里面这个巳啊，它是火，它的五行是火，对吧？那么这个丑，它的五行呢是土，这个辛啊，它的五行呢是金啊，那么本来的这三个弟子里面呢，庚金或者辛金呢，它只有一个酉金啊作为它的本气强根。那么现在出现了巳酉丑三合金局啊，那就是这个巳火也发生了质变，丑土也发生了质变啊，质的变化全部呢都转化为金的五行啊，转化为这个巳酉丑三合金局啊，金啊透庚金。转化为庚金，那么透了辛金转化为辛金啊，
那么这个静的力量呢，它本身有一个弟子啊，现在呢是三个，那、啊、你看它本身呢只有这么大啊，现在呢又加上这个，再加这个啊，它的力量呢增加了三倍，所以三合聚的力量呢很大啊。那么力量大呢，它这个吉凶呢就很明显啊。如果是吉，那就很吉，对吧？那么它的财运事业方各方面呢都很好。那么如果是凶啊，那么这个凶灾呢也比较大啊，因为它这个力量呢比较大啊。那我们还要看到第一个三合局通过合以后啊，把另外的两种五行呢转化为一种五行啊，它原本来的是有火、有土、有还有金啊，这三种五行通过合以后呢转化为一种五行啊，那它的力量呢肯定就是增加了几倍啊。那么我们同时也要看到啊，如果天干有四火，它本身以这个天干呢有丙火或者是丁火啊，有丙火丁火，它本身呢以这个四火为强根啊，现在这个四火呢合化为金，因此天干呢丙丁火啊就变得虚浮无根啊。那么金的力量增加了几倍，火的力量呢变得虚浮无根啊。丑也是一样，天干有戊土己土啊，以这个丑土呢为强根，现在这个丑土呢转化为这个金，对吧？那么天干的戊己土也是虚浮无根啊，金的力量呢比无限的增加啊。还有这个最后一个啊，亥卯为三合木局。那么亥卯为三合木局啊，或其他也是一样。只要这个命局大运流年啊，这六个天干呢任何一个地方啊，天干透呢甲乙木啊，甲木或者是乙木啊，甲木啊或者是乙木，那么在这六柱里面啊，年柱、月柱、日柱、时柱、大运流年啊，在这六个地址里面呢有亥卯未啊，这三个字相见啊，不管它在什么位置啊，那么亥卯未三合木局就成功啊。那么我们看一下亥卯未三合木局，我们看这个亥啊，它的五行呢是水啊，卯呢五行是木，未呢五行是它的本五行是土。原五行对吧，正体五行，那么通过三合局以后啊，亥水和这个未土呢他们两个呢全部转化为这个木的力量啊，天干如果透了甲木啊，转化为甲木的力量，如果是乙木啊就转化为乙木啊，那么亥和这个未、也发生了质的变化，那么这个卯啊它依旧是木啊，它没有发生变化，它呢发生了量啊，一个是质变啊，一个是量变，对吧？它在未合局之前呢它是一个啊，亥卯未三合木局以后啊，它现在变成了三个啊，有三股强大的力量啊。那么同时我们知道天干呢甲木或者是乙木啊，它的力量呢成倍的增加啊，以前一个木啊，现在又多了一个两个啊，增加了两倍啊。同时我们要看到如果天干透了壬水癸水啊，亥水呢就不作为它的强根啊，天干透戊土己土未土也不作为它的强根啊，吉凶呢比较明显，三合局呢是比较容易理解的啊，它的条件呢也是非常的宽松啊，非常的宽松，只要构成啊，那就构成了三合局啊，三合局多长时间？那么今天呢，今天课呢，我们就暂时说在这里啊，我们明天晚上的同一时间啊，我们再看三会局啊，谁有什么问题啊，可以加我们的微信号。
啊，这可以和我们联系啊。你也可以在这个头条下面的私信里面啊留下你的微信号啊，我加你啊，可以互相联系。好，今天晚上就是这样，再见。